创业新生代带你听见创业新生代。在我们跟光合感知聊天的上一集节目里面啊，我们请到光合感知的创办人王友光 Joseph 这位天生的生意脑、生意人来跟我们分享他在可能过去他上半场的创业经历。过去在着重在销售跟商业机会的他，他其实在下半场的创业选择，他决定一定要拥有技术，所以他创办了光合感知。在这一集的节目里面，我们要深入聊聊他现在的创业，欢迎大家一起来关注。您刚开始最感兴趣的应用是什么？因为之前讲到嘛，就是我2015年的时候下半年，我的任务很简单，就是跟人家打官司，然后谈判，对不对？然后，但除了这两件事情以外的时间，都让我觉得我的时间是停下来的。我这个人没有在进步，我只是在解决烂摊子。对，那这个感觉是我完全不能够允许一直发生的。所以那个时候哈，我有多出来的时间呢，我就在网络上面去搜寻现在最欢迎的最热搜的名词是什么？对。然后2015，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就是什么 AR 啊、VR 啊、大数据那个年代。对。那个时候还没有所谓人工智慧这种名词，还很少人讲啦。AI 的名词还很少讲。那是比较纯重这些技术，而且很实际可以应用的技术项目。God knows， 反正我都不知道。但是因为我看到很红嘛，我就一个一个去搜。然后因为在上海，其实在中国大陆就是这样子。你要说谁在做 VR， 会一大堆人跳出来说我们就是 VR 公司，只要那个是流行的。你说谁在做 AR， 一堆人跳出来说我们就是 AR 公司。对。然后我就真的，因为就其实平常没事的时候就到处去巡礼嘛，看这个公司干嘛，看那个公司干嘛，说我们是文化传媒公司，想要跟你合作什么，哇，就很多人把他的东西拿出来看。所以那个时候已经开始在看机会了。我在找机会。我知道就是接下来我知道我过去这几年的优势劣势在哪里。我要找一个新的元素进来，我认为才会有新的 leverage 啦。好，那不然你总是旧的资源、旧的装备去打新的仗，去打未来的这个竞争，稳死的嘛。所以我要加入一些新的条件在我身上。所以那个时候看到 AR VR， 我觉得很有趣。那我看了一下，我觉得就，因为我从小就很喜欢看科幻电影啊，也很是科技狂人那样子，就很喜欢。但是因为不是做这个行业，心里一直有小小的遗憾。那从当时的 VR 啊、AR 这些题目里面，我看到了好像这个应该就是未来人跟机器跟环境沟通的一种新方式，然后非常的有趣。但是呢，当时因为很多东西不成熟嘛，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大家都开始。刚刚才开始，你比我早开始也就几个月而已。所以如果我现在开始，我再晚，也就是比你慢几个月。对。所以全新的题目，大家条件都一样，没有谁比谁厉害多少。那可是我可能又有一些其他的过去累积的一些自己的优势嘛，一些经验。我就觉得，就在这个想法之下，我就觉得好，我想要把这个新技能、新知识 pick up 起来，就这样子的想法而已。OK， 那你真正。开了现在做光合感知的这个头是回来台湾吗？对，那怎么开了这个头的？因为当时在上海想要找技术合作伙伴找不到啊。对，每一个人都说他的技术很牛叉，对不对？可是然后你看了几间公司以后，就发现其实很多都是就给我感觉很瞎扯的感觉。OK， 然后就是不是那么的扎实啦。对，那我知道就是在台湾就是如果你真的要把技术的底层弄清楚的话，在台湾一定可以问得到的。而且台湾相对之下好像没有那么热烈的这种商业氛围也不那么的浮，就台湾真的比较扎实，比较底层，稳扎稳打一点。对，所以我记得2016一月份回到台湾以后，我就非常想要从学校里面去找到这方面的技术的专家。所以你先从学校开始。我是先从学校，而且当时已经40岁了嘛，然后但是我就是每一个学校在做这方面研究的这些教授，我亲自写 email 去给他们。然后我说我是谁谁谁，自我介绍，我想要去拜访你，能不能够让能不能够教我有关这相关的技术这样。对。那大部分都没回我。谁理你啊？谁理我啊？对啊，可能觉得这个不知道哪里来的，是不是推销的还是干嘛的？对啊。反正后来就是有一个
老师回我了，就是台北大学的黄俊尧教授啊，他是这个台北大学资工系的前系主任，对，那也是我现在的共同创办人啊。对，那黄教授他是一个传教士性格的人，还是有这种老师的啊。那 OK， 他说其实就是现在的他一直说了，现在的学生越来越啊。在上课的时候没有这么强烈像他们当年那样子的苦读的精神。Okay, okay. 突然有一个中年大叔、哦、不知道这个从哪里冒出来的。敲门求教。对，然后就是我第一次看到，我是真的很兴奋，我真的有看到不是那种包装的东西、okay. 而是很多原理的东西。每一件事情讲到底、嗯、讲到最细，他可以跟我讲得很仔细，这个东西怎么来的。Okay. 然后让我感觉到天哪，这个刘姥姥逛大观园。OK。所以我后来的半年几乎是每天跟他通电话两三个小时、okay. 就是他给我新、paper 让我去说、就是 这个你就去读一读吧，读完了以后一堆问题我就问他、uh-huh. 每天两三个小时，我以前交女朋友都没那么认真啊、okay. 有一阵子我知道师母还觉得我们怪怪的，但是真的纯粹就是每天在问技术的问题，然后一直问了这个我也进他实验室去跟他的这个学生研究生们一起去做实验，然后看东西，对对对、okay. 然后一路过了半年左右，我觉得哎有一个感觉、所谓的 ARV 啊，甚至更底层的所谓的电脑视觉跟辨识或者是 AI 相关的技术轮廓大概是怎么样， 我已经有感觉了这样。 OK， 然后所以你就正式的推出光合感知，然后推就是我知道你们有主张一个所谓的全感知科技嘛，对，那 这里面的那个核心的技术强项是什么？应该是说我们想做的事情是好好去定义人跟机器跟环境未来沟通的方式啦。嗯哼，所以事实上它是一个全感知科技是一个互相感知概念，它是概念， 对它是一个概念，它就像人跟机器怎么沟通，机器跟环境怎么沟通，然后反向又怎么沟通。OK，、大概是这样子一个概念，所以它是起源于一个 all sense 嘛，我们的英文名字就是全方面的去 sensing。OK， 环境要感知人，环境也要感知机器，机器也要感知人，人也要感知机器，所以它是任何事情都是双向，它就会变成从点到线到面变成一个网。嗯、那所以我们因为一开始我们从电脑视觉开始研究啦，就是很多透过镜头去辨识空间里面发生一些事情，对，可是过了没多久发现其实世界上不单纯只是视觉这件事情，你看蝙蝠嘛，蝙蝠它是靠听觉，对，但是它从晚上飞出来的时候它可以靠听觉去建构整个环境的地图，对，连那个树枝上面的那个那个这个柳叶都不会碰到，代表它在晚上可以靠听觉建构一个环境出来。对，那你看像什么昆虫啊、乌龟啊、候鸟这些，它是靠磁场。嗯哼，所以其实所谓全感知这件事情应该要拉到宇宙的层面来看，就是如果在自然界生物跟环境怎么样去沟通的，对人类来说有一些东西其实听起来像超能力，但是不是，比如说人类可能我们现在不自觉，也许有这个器官我们不知道、啊、就是但人类不能感觉到磁场、嗯、可是人类如果加上机器的辅助，人类就能感觉到磁场了。你看现在手机里面都有磁场感应器嘛，对，有压力感应器嘛， 对不对，然后有人如果加上一些 sensor 的话这些机器的话，它甚至也能够像蝙蝠一样把空间重建出来，也就是全感知它是落在一个我只要在自然界它是存在的道理，从物理层面从数学层面它是合理的东西，然后能够让这些事情加注在人类变成人类一种超能力跟环境去做互动，我认为这就是全感知的研究的范围。所以听起来其实你们的技术就是运用了多种的各式各样的感知科技。对，那听起来它在应用上面可以更反而是更重要的，然后反而更能够理解你们所主张的这个全感知科技。所以可不可以先快速跟我们聊一下，就是你们目前可以应用的领域有哪些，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来聊案例。是，其实你一个概念出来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啦，概念出来了以后很多的技术零件或是人才都会因为这个概念长出来。对，
然后到今天为止，我们是我们公司里面的研究人员，包含跨了光电资通讯，就等于是一个工学院了。对，对。那所以在这个在这个设定之下，我们现在做最多的其实是智慧城市跟智慧空间。对。所以你要把整个环境给智慧化，其实它就有大有小，很多不同的应用的可能。所以像我们全感知一开始2017年那个时候最多研究是落在人怎么在室内里面做定位，对，室内定位能不能够不要透过很多硬体的部件，比方说beacon 啊，然后弄很多的这种设备哈，然后那个蓝牙还要打开啊，是，能不能够不要这样子，有其他的方法，其实那是一些想象力跟创新的灵魂啊，然后才能够把一些本来觉得很扯的事情组合起来变成一个方案。对，所以2017我们做了一些突破，然后申请了一些世界各国的发明专利，然后2018就觉得这些技术，这些核心底层技术应该可以开始 apply 到一些不同的应用。然后当时也有很多委托我们做，因为当下讲个很好笑的例子，我们是做室内定位起家的嘛，对，那有一个做内视镜医疗器材的公司跑来找我们做体内定位，就是一个内视镜伸到那个人体里面去，在人体里面，对，那也是一样透过透过东西嘛，那能不能够辨识出这个概念，就是我们当时听到觉得哇，我们怎么没想到这个竟然可以做人体起航机，然后做体内导航可以，对对，后来我们这个案子也做了，对对对， okay。 那我知道你们不只做国内的案子，你们在国外也有一些案例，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两个泰国啊或日本？对对，这个案子我们在2017、2018的时候，在国际上比较有名的案例是泰国曼谷有一个 BTS Skytrain System， 就是如果去曼谷都知道，他们那个捷运是盖在天空上的就是 Skytrain 哈。那当时就是他们想要做一套室内导航系统，就是帮就是来泰国的旅客去做这个导航，然后同时他们也在推他们的 FinTech， 就是像现在我们支付捷运的那样子的东西。对，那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个导航的这个系统呢跟他们去做结合，就是把导航跟广告跟支付结合变成了一个应用，就放在他的 FinTech 里面。嗯，所以它的用户竟然是 FinTech 领域，对，但它本身有一个 FinTech 公司嘛，对，然后现在把 Line Pay 51%在泰国的股权也买下来了，对，所以那个使用场景很简单，就是你这个拿它的支付去入口的时候 BB， 那就知道你的 location 对吗？对，然后你要到哪一个月台去乘车，设定好了以后，中间就会有一个 AR 导航，把你带到你该去的地方，那过程里面就会泡泡到一些有付费的一些广告的一些广告出来，你只要点击那个广告，你这次车费可能就是折抵2-3块，这很直接、很粗暴、很有效。了解。对啊，那就是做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系统出来。我记得日本好像有案例。那日本他们是用在防灾啦、逃难。OK， 就是 okay， 这个就是真的是很应该是说很标准的智慧城市的应用的那种概念，功能性的东西，对，功能性的东西。那众所皆知，今年本来挂号本来会有奥运，对不对？对对对。所以就是就是东京附近很多的这种包含涉谷啊，包含那个很多的这些这个池袋啊等等很多地方，都在想说，如果在人这么多聚集的时候，有一个天然灾害来的时候，怎么疏导？所以就把我们这套技术也纳入了。那这个是我们跟日本早稻田大学共同开发的一套系统，也申请了发明专利了。嗯哼，嗯哼 ，OK。那台湾的应用呢？台湾应用我知道最近很有名哦，就是应用在运动产业上面。那其实从刚刚就是分享泰国的案例，到我们现在在国内的应用，其实听众朋友应该可以发现，虽然它都是看似它就是应用在某一个场域空间上是某一个场域，可是事实上比如说以运动来讲，以球赛来讲，它其实发挥了运动啦、娱乐啦、商业啦、行销啊，甚至服务球迷的功能。所以我们可不可以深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国内的这个案例？首先观念最大的这个起心动念是这样啦，
我们服务铁路公司，我们服务奥运相关的项目，甚至我们在做台湾桃园的机场的这个 3D 导航，那都是我们做的。对。对，但是那是 serve 一个大集团，或者是 serve 一个政府。那最终 operation 不是我们，我们就是一个 project based 的公司。对。那这样子的话，我是都知道，这样子的话，它的价值很难稳步的上涨。我们想要开发出一个solution， 那可以解决一个行业的问题，并且在这个 solution 建制完毕以后，它还能不断的经由数据的产生而继续产生价值。所以当时我们去思考，我们相关的技术可以用在哪些地方？当然，我们就选定了智慧球场，包含现在我们即将要推的智慧展览馆也是。像这种地方，就是它有大量的人类的行为会每一次在 event 过程当中会出现。那怎么样把这些行为数据化，并且知道哪些买家对于这些数据有兴趣？不管你是转播单位，不管你是球团，或是你是球迷，你对哪些数据有兴趣，或是转化成什么可视化的一些资料？那这个就是一个可持续的生意，而不是一个 project。对。所以我们现在把我们的全感知的技术，我们简单来说，我们在球场内装了十几支的这种摄影机，里面有广角的，有追踪的，有高速的，然后光纤，然后server 在里面拉好。简单讲，就是在比赛的那几个小时里面，场上所发生的所有的事情，我们都可以把它数据化。OK， 包含什么呢？比方说球队会关心的事情，是比方说球员之间的这些关系，比如说这个打击者他打了几局以后，他动作上是不是因为有什么变化？在一连串快速的动作里面看不出来，但是放慢动作或是把它 3D 的骨架透过电脑视觉的方式把它勾勒出来以后，训练员或是教练可以看出一些美感，比方说你的这个肘啊要往下面再5度10度，那个球就会往上面再高飞多少，但是诸如此类的，或是打击或是投手之间的这个真正就是物理上的这种关系。对。那可以看到球的球速、转速，甚至我们可以算出那个球丢出去有多少焦耳的能量。对。然后呢，甚至两队在换比方说某一个打者上来的时候，你看门道跟看热闹不一样，就是你看那个手背的位置，有些会拉开，有些会拉近。其实你从这些数据里面都可以去分析出来对方的教练大概在想什么，而且就是可以反馈回去到真正到运动产业里面去，针对球员战术、对表现等等的数据化分析。所以球队要什么？球队要一个智能的战略分析中心嘛？对，对不对？那我们这样子的系统，第一个服务球队的部分，就是把这个所谓智慧战略分析中心的系统开发出来，然后这些数据都全部都模组化了，那他就可以不断的从每一局产生的数据里面给他更科学化的资料。那转播单位，你看像现在其实我们这个服务已经上线了啦。我们现在台湾有两个球场是我们的客户，台中的洲际球场，那现在桃园球场正在做。那你如果只要看兄弟这个象队主场的这个中信象队主场的比赛，那每一次的投打之间都会出现一个电子好球带九宫格，对，那个九宫格就是我们的高速摄影机拍出来的这个马上实时用 AI 算出来的这个落点，就是你到底这一球是落在什么位置，并且把这个资料已经图像化给转播单位。对，那转播单位出去的话，现在这一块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广告版位。对，所以跟广告公司也谈好了，跟电视台的这个合约也谈好，跟球队的合约也谈好，就是这就是我们一个，他每打一场球就会有品牌赞助商去赞助，所以他每一场球我们就会有稳定的营收。所以这就是球队的，那球迷的场边服务就更多了。对啊，对啊，代位啊，叫餐啊，然后甚至你在、那个、回放啊，对对，然后对我们的 AI 可以直接去判断这一球是不是 good play， 然后如果是 good play， 他马上可以做 instant replay 这样子。然后又有广告费，对，是、okay. 大概就是这样的概念，所以、okay. 所以它就变成一个 solution。OK， 然后确实真的就是做到全感知这样。对，全感知，全感知，人跟机器跟环境嘛，对不对？对，然后还有最后他产生的情绪，对，他想要看到的精彩的瞬间，他的视觉，然后他
大脑受到的刺激，他的欢呼，是基本上 就在你们想要掌握的那个范围内，这样。对，然后全世界的棒球比赛都差不多。嗯啊，虽然这个只有棒球吗？其他球类？我们现在在开发足球的模组，也是跟目前日本有一个职业足球队，我们正在谈要件定义，嗯、这样子、嗯嗯啊、那篮球也有，但因为今年 COVID-19 的关系嘛，对，有一些计划有 postpone， 但是这个方向是没有变的。OK， 好，那最后你可不可以用一分钟描述一下光合感知想要成为一家什么样的公司？理想上？嗯，我们的概念里面哈，我们提出了一个名词叫做数位地产公司、嗯因为地产行业的话，大家都知道永远是 location。嗯，在万物互联、万物数位化的年代里面，我认为只要讲智慧空间、智慧城市，一样是 location。你不可能去荒郊野外把它智能化，那没有数据、没有意义、没有价值。至少在我们的想象里面、嗯、可是如果今天包含像运动、包含像展览，甚至很多商业地产上面里面的这些资讯，如果能够资讯化，然后把它模组化，那就是一个新的一个产业，叫做数位地产。所以你就是把它做了数位化的延伸。对，从建制到物业管理公司、嗯、你看嘛，盖房子跟物业管理公司是两个阶段，对不对？其实我们就是想要盖完房子以后再做物业管理，但是是在虚拟的地产价值上面。了解。 OK， 你还会想要再重回中国市场吗？啊，我必须这样说了，只要任何一个市场、哦、它是守规矩的、讲法律的、哦、然后呢是公平的，非洲大陆或是北极大陆我都会去。 OK， 好，今天非常谢谢 Joseph 接受我们访问、哦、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洞察人心的创业家。我觉得他是先从了解人的需求开始，回头再去找到他想要做什么事情。但当然啦，可能绝大多数的媒体都不是这样看待事情。他比如说2019年，我知道光合感知被日经 Nikkei Business 选为会改变世界的100家公司，这样子。他们的主题是寻找十年后的 Google， 所以 Nikkei Business 认为他们就是从技术的角度、从应用的角度、还有商业的角度来看，他们认为光合感知很有可能会成为十年后的 Google， 这样子，让我们继续期待光合感知的发展。创业新生代每个礼拜三会固定更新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欢迎关注、订阅、分享，持续跟我们一起继续发现更多的创业新生代。